不施也，笃乾也。宣化上人，人生要义加言录。笃乾可造罪业，不施能积功德，坐禅能去余生智。1987年8月23日，宣化上人开示。老子《道德经》上说，天下皆知美之为美，斯恶已；皆知善之为善，斯不善已。美之为美，也即是善，善是好的，恶是不好的。本来我们自性所具之美好，不需要化妆伪造，这是本来面目，毫不加修饰。这境地最好，最完善，但人人都不能达到此最好境地，反而依其起妄，而偏行虚伪修饰，戴假面具，于是弄出很多麻烦，没事找事干。这叫皆知美之为美，知道本来面目最美，但去掺糠食水，真理作假。人人所犯的毛病在此，遂养成风气，影响世界，日趋虚伪。人们互相利用，毫无道义可言。大家学坐禅，就是要返本还原，回到真实不虚的境地上，把一切不实在、不真之处要改变过来。且看雷诺及拉斯维加斯从世界各地的旅客天天到那边赌钱，但未曾见人对布施像赌钱那么热心。有人说，布施也像赌钱嘛？《地藏经》上说，舍一得万报。假若不赌，怎会舍一得万报呢？这话听似有理，
但要知道，经上所说之果报是将来，不是现实的。一般人眼光不够远大，故认为雷诺、拉斯维加斯才现实，可以赢钱。可是这赢钱里面已包括了输的成分，不是一定会赢。你到赌场放下钱马，假若输了，连本也丢了；若是不失，则一定不会输，一定能赢。在布施份上，你种多少善根，将来便结多少果实。故行布施不会输。可是人却不热心去做。至于赌钱，他们只见眼前利益，于是发狂去赌。明知布施好，他们不去做；明知赌钱不好，他们偏去做。虽然只抱着万一之希望，仍然孤注一掷，可能把本钱都丢了。若是布施，只要你种下功德，将来必有收获。一般人见不到这道理，故云：天下皆知美之为美，斯恶已；皆知善之为善，斯不善已。赌钱可造罪业，布施能积功德，坐禅能去于生智。但你看看世间上有多少人愿坐禅，有多少人不愿坐禅呢？这与赌钱的道理相同。不愿坐禅好比赌钱，愿坐禅好比布施。各位，我们明白不明白佛法之关键在此。什么是分也？就是贪或不贪。我们做功德要行所无事，虽云舍一得万报，但不要存这个心。若有这种妄想，已经有罪。我们人起心动念，无非是罪，
无非是业。打一个妄想，就是种一个罪的因；打两个妄想，就是种两个罪的因。罪业是无形相，若有，则单单一个人的罪业已把虚空塞爆了。各位以身明此理，吾同流合污，像一般人那么颠倒。坐禅就是学不颠倒，不要认贼作子。如此，则能明白修行初步之道理。